移民来到了台湾这块新天地，那是以什么方式活下去呢？汉人移民来到台湾，拓荒开垦取得农地是先民的生存之道。拓垦方式先由垦户或者是垦守向官府申请开垦执照，或得到了原住民的同意，经过官府核准之后，就可以招募众人来拓垦荒地。申请到的土地面积通常都很大，所以垦守将土地划分成小块，招揽佃户来开垦。佃户又可以再招揽佃农来耕种。收成时候，佃农向佃户缴交小租，佃户则向垦守或番社头目缴交大租或是番大租。向官府纳税之后，垦守就取得了土地的所有权。这种一块土地两种所有权的情况，就是清代一田二主的土地制度。台湾的土地开发呈现由南而北、先西后东的现象，由原来的台南一带为中心，逐渐向北延伸，越过云林、斗六、彰化、竹堑、渐次开垦。台湾西部平原本来为平埔族各社的生活空间，随着汉人移民渐多，原住民的空间日益受到挤压。清廷为了避免汉番冲突或发生藩变，对生番地采取封山隔绝政策，划定了土牛红线，严禁汉人越界入山开垦。而原来禁止汉人承租的熟番地，在雍正二年的时候就开放汉人承垦了。西部平原的开发在康熙末年大致已经呈现了饱和的状态，在十八世纪初，陈赖章垦号就已经拓垦了台北盆地。平原的开发饱和之后，移民再向丘陵地及内山推进，例如十八世纪末吴沙入垦南洋平原，而道光年间在新竹北埔建立的金广福，也是当时广东及福建移民共同合作开垦内山的办事处。金指的是官方补助，广是指由广东人出力，福是指由福建人出资。这种官民联垦的方式是当时空前绝后的创举。那么他们面对的是怎么样的开垦难题呢？是原住民赛夏族的生活的领域。后来因为汉人跟原住民交界的地方经常发生汉人侵垦的治安事件，所以双方面族群的冲突造成了官府的压力，官府要在这个边界设很多的隘寮，这个隘寮有小规模的三五成群，也有大规模的，大规模的就叫做大隘。我们知道在1834年的时候，北埔、宝山、峨眉叫做大隘地区，在新竹地区来讲是比较晚开发的地方。于是淡水同知命令住在新竹市属于闽南籍的周邦镇，以及住在琼林乡属于客家籍的江秀銮先生来开发北埔。那江秀銮先生就是北埔的开山之主。道光十五年，合资组成金广福垦号，并且沿着山设立了36座隘寮，组成了一个庞大的垦隘防线。这种结合官勇与隘丁联合的武力拓垦方式，成功控制了三角城到北埔沿线，垦户也积极招揽佃户来耕种，因此不断有汉人移民迁入到今天的北埔、宝山、峨眉三乡，慢慢形成以慈天宫为主的聚落，到今天还是台湾古迹最密集的观光老街。福建籍的周邦镇住在新竹，广东籍的江家则就住在金广福的旁边。
为首的江家除了住家天水堂之外，更在这偏僻的新竹县山边建筑出了台湾最繁复华丽的家庙，就是江氏家庙。他在金广福公馆垦拓旅游城之后，江家的子孙大量从琼林乡搬到北埔乡，当然在这边居住慎终追远，一定有宗祠的建立，于是呢就选定了这边风水宝地，盖了这个江氏家庙，以供为他们江家子孙凝聚以及慎终追远之所。江氏家庙建于日治大正年间，花了3年的时间兴建，在1924年完成的，当时花了36000元的巨款，所聘请的匠师都是一时之选，包括大木匠师是来自新竹关西的徐清，小木凿花匠师是北埔当地的徐春泉，打石匠师是来自福建惠安的新阿舅，彩绘匠师是来自广东大埔的邱玉坡与邱正邦父子。这些黄金阵容的传统匠师花了3年多的时间，以手工打造出一座台湾最华丽精致的宗祠，就是北埔江氏家庙。除了供奉祖先的牌位之外，另外的话这边也作为一个他们族人回来做一个会馆，但是日据时代呢，日本人进驻之后呢，这边就成为一般的民居。那日本人为了在台湾保有统治权，于是呢在这上边也架起了机关枪作为防御之用的，那当然很多建筑结构因为军事防御的作用很多都破坏掉了。这边也展现出了江家的世工，1834年由江秀銮先生来开发北埔，他的子孙包括江殿邦先生、江荣华先生，把整个北埔建设成一个规模。在护卫之战的时候，江家在江正基先生带领之下参加了护卫之战。世界当时最强的国家就是英国跟法国，我们跟法国作战叫做侵法战争。主战场在越南，当时叫安南，后来呢开辟第二战场到台湾的基隆，那基隆呢沦陷，在攻狮球岭，所以呢狮球岭呢要守的时候就征召地方有武力的，北埔呢江家他们是很多爱勇吗，有武力就征召。带队的是谁？江少基，有没有看到？江少基就是他们江家的这个第四代江秀銮的曾孙，跟法国岛还没打输哦。我们守住的狮球岭。好，等到事件议和之后啊，论功行赏啊，就当时的那个淡水厅的同志，后来改为新竹县的县长，送了这个匾。义廉什么色呢？以前我都念成粉色，我说义廉粉色，粉色就是乡里。1895年马关条约订立以后，这边的江少祖先生在那个天水堂号召了368个北埔人誓师抗日，转战了桃竹苗。在1907年北埔事件爆发，江家也参与其中。所以说江家在百年的历史台湾的过程之中呢，真的是无一不语，参与了保国为民的工作，一门忠孝。而能够长居久安，水利开发更是重要的一环。清代水利的开发与土地拓垦的趋势一致，大致上呈现由南而北，由西而东，由平原、丘陵而到边区的趋势，以民间投资为主，
是清代开发水利的另外一个特色。在水利开发之后，稻米一年可以两熟甚至三熟，单位面积的生产量提高，水圳开发者也可以收取水租。清代水利设施中最具代表性的是彰化平原的八宝圳、台中盆地的葫芦墩圳、台北盆地的刘公圳、凤山平原的曹公圳，这个圳都断开出了大区域的良田。康熙48年到康熙58年，在这个时期来了一个士绅叫做十四榜。那十四榜他引浊水溪的水圳啊，开凿了一条叫思错圳，就是我们后来说的八宝圳。那因为开凿了这个八宝圳之后，就吸引了很多人来到彰化这块土地开垦，所以当时在雍正元年1723年就设了一个县叫彰化县。那彰化县是以虎尾溪以北、大甲溪以南，涵盖今天的台中市跟南投县。八宝圳为台湾三大古老皮圳中的翘楚，本流长达49公里。分流总长为185公里，灌溉面积达18500公顷，涵盖了彰化县城的一半。八宝圳不是因为八宝冰而命名，而是因为在清代，它沿途经过了清代的八个宝。八宝一圳之外，还有八宝二圳，又称15庄圳。那为什么我们鹿港天后宫有供奉这个十四榜的长生入位，主要是因为在雍正三年1725年的时候，原本这个时期的天后宫它比较靠近海边，然后庙是比较小的，所以当时十四榜就捐献了这块土地，把妈祖庙迁建到这个地方来。所以很特别的，我们鹿港天后宫在湖边的厢房就供奉这个十四榜的长生入位。而现在提供大台中地区公共集水及灌溉用水的石冈水坝，波澜壮阔的水文风景，则是从八宝圳与葫芦墩圳两圳拓建而来，每天可以提供台中地区90万吨的用水量。那么葫芦墩圳又是哪里？葫芦墩圳的翻转女婿说的又是哪一段的开垦故事呢？在台中盆地的开发，我们首先要研究张达金这个家族，因为他来得早，康熙年间就来了，对地方上的贡献主要是开凿了一条葫芦墩圳，把整个台中盆地水田化了，像刘公圳把台北盆地水田化一样。这个现场是在丰云的翁社啊，翁社这个地方哈，在台中盆地的开发有一个先驱者的角色，叫张达金啊。张达金是康熙年间来到台中盆地，啊，白手起家，担任什么？担任通事啊，担任通事他精明干练啊，另外他精于医术啊，所以啊行医济世。啊，广结人脉，跟这边的原住民哈、啊、建立很好的关系，取得原住民的信任，甚至由原住民啊把这个女儿许配给张达金，张达金先后娶了6位原住民的女孩子，所以他是一个很有名的番仔驸马，驸马爷。他担任通事，又有驸马的身份，所以啊。有这种人脉，他结合的金主来开发水圳，墩圳哈啊是需要很多的资金，还要有技术啊，汉人有这个技术跟资金，但原住民有土地，他就用一种啊大家都可以接受的一个妥协的条件来割地换水，
割地换水呢，就造成葫芦墩郡的开凿完成，灌溉的范围包括台中盆地所以造成台中盆地全面的水田化，促进台中盆地的变成台中地区在同光年间欣欣向荣，变成台湾一个很有钱的年代。那台中几个重要的家族因此辉煌腾达，但也有正面的角色像是张达坚，像是雾峰林家，像是小云的吕家像社口的林家，都是变成一个地方豪族来开发地方而且历朝各代民国以后他们一样像不倒政治的不倒翁一样有出任地方的首长，台中市长张启仲出生在隔壁右边的厢房。这些开阔土地与水利的地方家族，也在一代又一代的累积中，留下了台湾最精致的民居，尤其是其中的胶纸陶。所以有一个故意呢说台湾最好的胶纸陶作品是在同光年间，同治光绪年间大甲溪流域的民宅还有寺庙，然后民宅就是在新山庄、小云、社口代夫地、翁社万选区。这位不到20岁就来台冒险的广东小伙子，前后担任了通事，又身兼了番宅女婿，组织六管业户来共同开发土地，又以汉番合作的方式开发了稳定的新水源，奠定了今日台湾中部客家人分布的历史局面。今天的万选居不仅是万选堂前街青衣，更与江氏家庙一样，保存了台湾民居百年来最珍贵精致的建筑艺术作品。如果说清廷治台的最大德政是水利建设，那么大高雄地区的治基则以曹公郡的影响最为重要。曹公郡的兴建都来自于这最受爱戴的父母官凤山知县曹景的多年经营。道光17年，曹景接任凤山县吏之后，决定以下淡水溪灌溉当时境内的农田，在5年之内先后建设了曹公旧圳和新圳，总长高达182公里，灌溉面积遍及今天高雄县市南部所属的10几个乡镇市区。曹公圳不仅解决了旱灾带来的饥荒，更使得百姓生活逐渐富裕安定，盗贼逐渐绝迹，吸引了许多移民到现在的凤山县居住，也使得凤山县成为清朝台湾的鱼米之乡。经过日据跟光复以后，曹公郡仍然是高雄农田水利会的主要灌区，造就了今天高雄县市繁荣的基础。而高雄市的著名景点陈清湖也是当时曹公郡的一部分哦。荷兰人治理台湾的时候，台湾人口大约为4万人，在郭槐一事件之后，侥幸存活下来的汉人只有15000人。接下来的明郑时代不断地鼓励中国移民来台，清代的土地与水利开发更使人口增长到200万人以上。而这一代又一代的移民来的不仅有唐山公、
更有唐山猫哦。